馆啊，越来越多餐厅开放内用，那不知道你去餐厅用餐过了吗？那Sunny在这边呢要推荐一两年呢非常非常盛行的私厨。那私厨呢顾名思义就是私人厨房或私人厨师。这次要推荐的呢是在位在农安街的65年老宅。那这家店老板呢是烧鸟达人跟味丁鸡焦哲文。那在之前呢在士林呢开了西餐厅的私厨，那今年5月呢开了中式料理的私厨。在疫情之前呢都要排上一两个月，那在疫情期间呢他就推出外带，那现在呢可以开放定位，相信呢现在应该呢有可能比之前好定位。那这一家店呢它呢里面只有两个桌子，用的呢食材呢是相当有档次的，那讲究的呢是口味跟特色还有创新的料理，跟着Sunny一起来看看吧。是姜葱白、豆干与白菜手工切丝，搭配樱花虾、花生粉，最后淋上雪莉酒醋酱汁提味，口感清爽。道乾坤八宝鸭相当特别，厨师在鸭腹中填入了花菇、海参、烧腩等八种食材，以港式烧鸭的做法烹熟。第一次是片皮鸭，第二次鸭肉卷饼，第三次则是将鸭腹剖开，将鸭腹中的食材制成包汁福建捞饭。这里的水饺使用的是贵丁鸡的鸡肉与活体草虾，不使用冷冻的，鸡肉一倍，虾子1.5倍，加上一些韭黄，建议第一颗可以先吃原味，第二颗可以加些酱油来搭配，呈现不同风味哦。